Elba 拍机车广告学600万，半年吸金1.7亿。Elba 小轩昨天为光阳机车拍广告，他以纯白裤装现身，顶着大太阳开工，这又唱又跳，只赚近600万元台币。加上上半年的商演广告加美国专辑的预付版税，共捞近1.7亿元。难怪顶着大太阳一样拍得超开心，厂商以天后级规格伺候 Elba， 导演一喊休息，工作人员赶紧上前撑伞，就怕热到 Elba。 重金打造 bling bling 拍摄场景，制作费破1000万元，还动员100位灵眼帮天后壮大声势。原来光阳找来 Elba 拍广告是要跟另一位机车天后较劲。最新时尚，接下来怎么走？波西米亚风。没错，就是要和九令打对台啦。不过 Elba 却搞笑透露，自己的梦想其实是登上机车挡泥板。懂新闻，其实他的美梦早就成真。报道。